夹克衫脱下来了，又喝了点水啊，幸好带上水瓶了。昨天很冷，所以昨天穿的比较多，结果今天突然热上了啊，所以穿太多了。里边穿着保暖内衣，然后再穿上这个裤子，又穿两条，这个一个薄毛裤，一个保暖裤啊，所以就太热了。哎，我还是挑头回去走吧。走这个比较热闹的这个街区吧，感受一下这边，因为我今天要打疫苗，时间还刚刚好啊。昨天没洗澡，一会儿是不是回去洗个澡？打疫苗应该没事儿，对吧？然后昨天在唐人街又顺便考察了一下这边看牙的这个价格。其实一直以来很关注，因为美国这边牙科特别贵，有些人甚至回国去看牙。我呢牙齿没出什么大事儿，只不过是这个周五呢要去约了医生啊，要做牙冠嘛。然后我就想趁着去唐人街的这个机会，看看那边的牙所怎么样啊。我问那位朋友。我不是跟他见面吗？我说你知道唐人街有哪个牙所看的比较好吗？价格不是特别高的，可以付现金的，因为我没有保险嘛。他说不太知道。后来我就自己走着，到了士德顿街，印象里那边有一个牙科诊所啊。进去之后呢，一个华人牙医，一个男的，小眼睛有点胖，是什么什么博士吧？说是有大约50岁。或者四十八九岁的样子啊，然后他不说中文，有一位年龄大的女士讲中文，是他的助理吧，叫牙医助理吧，我就把我保存在手机上边的，之前在那个牙所照拍的那个牙片儿，花了50美元拍的牙片儿，那个照片给他看啊，完了那个医生看了一眼。然后把它放大看了一眼，说这个牙可能得需要做一个，因为牙的壁。他问我，什么时候做的根管治疗？我说4年多之前，在国内，在中国做的。他说你这个牙的壁有缺损啊，需要把这个牙的壁补充一下，并且下边做一个托架是什么呀？有稍微有点复杂。反正总共下来是1500美元啊！如果在做牙，这叫什么呀？牙冠的过程中，假定涉及其他的这个步骤呢，再需要再加钱，再额外再加费，但是大约就是1500刀左右，1500刀，1500美元左右啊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我没有保险啊，我说我考虑一下，就走了。我问那个助理，我说是什么样的材质的牙冠呢？他说叫 porcelain，瓷，烤瓷呗。porcelain 就是 porcelain，对吧？lain 啊。但实际上，以前我在国内，在几年前，在国内，在清华大学医院做的左边这个大牙的牙冠的时候，是一个半牙的牙冠，差不多是一个大牙呀。左边我这个智齿当时没拔，然后把这个大牙拐了坏了啊，然后做了根管治疗，做的牙冠。我当时做的是最好的，是金的，用了几年都没事儿啊。当时医生，清华大学医院口腔科那个女医生，一个长得还挺好看的一个女医生，虽然年龄大了，但是一看年轻的时候也是美女。她说你不能吃黏东西，你要吃黏东西，这个牙冠容易脱落啊。后来我再去复查的时候，别的牙出问题的时候，有个医生检查我的牙齿，说："哦，你这个还是金的呢，这样的，金的应该还是不错的，但是烤瓷的可能就没有金的那么好了。"当时我记得这个牙冠花了6000多吧，那是好几年之前的事儿了。等右边这个牙出问题呢，就因为右边这个牙裂了嘛，需要切牙龈，我就没弄啊，结果就耽误了。之后呢，我离开那块儿，又在附近走着找啊，结果就再也看不着牙所了。我的印象里好像，这什么16美元到19美元每小时，这是西班牙语，我猜是西班牙语。
我猜是招聘奥克兰，奥克兰招什么人啊？还有一个电话，还有一个电话啊，清洁公司，对对对对对，是叫 Barry Clean 浆果清洁公司啊，招这个什么什么工啊，就是16美元到19美元一小时，加班是24美元到28美元，28.5美元啊。后来我就在唐人街继续转，我想应该还有别的亚索吧，记得印象里好像有好多这样小的亚索呢，结果找不到啊。我就用这个手机地图搜这个 dentistry，dentistry 啊，牙科，然后搜到了，在这个萨特尔路那边有，然后走着去啊，到那儿呢，已经是下午4点左右吧，有两个前台，一男一女啊，那个女的是个华人，男的是个洋人啊，我就问他，我说医生在不？我说我把我的牙片给他看，我说我想做一个牙冠。我付现金，没有保险啊，大约需要多少钱？他说："哎呀，牙医不在，他是早晨才在，下午不在。"他看了一下，他说："你这个大约2700美元，大约2700美元左右啊。"我说："谢谢。"我就走了。走了之后，我就再搜，搜附近的亚索啊，然后又搜到一个，然后我就找，结果怎么又导航又回来了？又回到这个楼上，也是6楼，是另一个房间啊，就是说这个大厦的。因为他这边写字楼一般出租，租给一些什么律所呀、什么亚所什么的。他这个6楼呢有2个亚所，我刚才去的其中一个，还有一个亚所不知道。后来我搜到了，就回来找呢，叫615房间嘛。后来那个门关着，之前那个门开着嘛，另外一个亚所能见的人，这关着，我就敲门。他写着什么 "Please knock loudly" 啊，请大声敲门。我敲也没人反应哈。然后，看来应该是没人，也没有电话上面。后来我就用了一下洗手间，就离开那儿了。离开那儿了。之后呢是下午4点多嘛，搜了一下附近，好像也没有什么亚索了。我就看了一下那个位置，在萨特尔街跟什么街的交接处啊。那边有个 Walgreens 超市啊，好像离那个旧金山白人老头呢他家很近了。我就打电话给他。他接了，他说在健身，然后之后会有 Zoom 会议啊，大约5点半之后能见面啊，所以我就回唐人街，在唐人街溜达着，一边溜达着一边等他，后来到他那儿坐一坐，又回唐人街骑自行车走，路上看到一个酒吧门口有人在唱歌跳舞啊，看会儿热闹啊，下雨了，路上避雨避了几气儿啊，骑一会儿自行车，哎，下雨了。躲一会儿，在路边的屋檐下躲一会儿，结果又下雨。之前你看出来的时候，带着雨伞不下雨，不带雨伞它就下雨。这个小伙子戴着绿绿的帽啊，这边好多戴这个颜色的帽子，但是中国就好像见不着人戴这个颜色的帽子，那就是不同的习俗啊，不同的这个说道吧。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红灯。然后见那位朋友的时候，昨天去唐人街见那位华人朋友的时候，那位华人朋友他用那种他是一位环保人士啊，他用那种废弃的什么塑料杯啊，什么塑料罐啊，他种了一些什么西芹、芥蓝开的小白花，很好看，上面还结的豆荚。哎，我说这个很好看呀。他说送给你吧，我说谢谢谢谢，我就想屋里可能正好也需要花，因为之前那个花不是已经放在路边被人铲掉了吗？啊，完了后来盆还有，我说谢谢谢谢，后来他看我挺喜欢的，他就说我这还有，你再挑吧。完了我又拿了一个葱，我觉得这个葱可以回去吃，一个大葱，还有一个是欧芹西芹那种的，拿了3盆。他给我拿两个塑料袋，又让我拿水果啊，这个水果你拿吧，香蕉、芒果啥的，我就拿了几个。之后，我把那个这个三盆花吧，就算暂且算是花吧，把它放在我的自行车附近啊，这个也没人拿这个。后来我就去那个旧金山那个老头家啊，在那儿看看他的乐高玩具，听他讲他以前的故事。他77岁了，身体还不错啊，单身一人，我觉得也挺孤单。他希望我在那儿住，我也没在那儿
住，又说什么可以给我按摩，需要拥抱的话，他可以给我提供拥抱。然后又说了一个什么 no no sex 啊，他又提醒我说没有不会有什么实质的行为啊，就是意思让我放心吧。但是这个就不好说了，你就比如说经典的一说男生跟女生的接触啊，男生跟女生可能就会有的时候说啊，我们就握握手，拥抱一下，什么都不会发生的，或者有的时候住宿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在这躺着睡觉，挨着你睡也不会有什么都不会发生的，你放心。或者有的时候就说，就是抱一抱嘛，就是抱着睡觉嘛。我小的时候也喜欢被妈妈抱的感觉，结果女孩上当了，结果后来往往是故事的结局都是一样的啊。所以这个不知道，我很紧张，反正就走了。所以人的这个经验是可以实现这种迁移啊，你在其他地方的经验可以迁移到今天，对不？迁移到此地啊，就是不论是学习方法还是一些处事的方式吧，然后回来之后已经差不多10点了吧，我把这个花挂在车把上，塑料袋啊，然后这样就一路回来了啊，还行吧，也算是锻炼身体了，身体就这样的一点点的就强壮了。晚上回来处理一些事儿，又上传视频，哎，正好绿灯，还不错。正好是绿灯，我等下一个绿灯吧，等下一个绿灯吧，我这不着急。我回去是不是洗个澡回去？我打算把邻居的这个视频给他放在我的车筐里，因为我的自行车不放在走廊吗？我把它放在车筐里，然后呢，他。邻居他给我发微信的话，我就直接不用说再从楼上再往下拿食品了，对不？我这个车筐还是很大的，很豪华的车筐。这个路口很热闹啊，这个路口人很多，地铁、公交这边，还有华人的快餐店啊。这个街角镜头中间这个位置是华人的自助餐 ，Chinese food and donuts， 中国食品和面团儿。donut 是面圈面团对吧？那种馒头什么的，行吧，反正每天忙忙碌碌啊。今天早上跟大宝的交流让我觉得心里有点难受啊。上次跟他交流大约是1个多月之前了，然后当时他也跟我说了一些类似的话啊，有点是埋怨我呀、生气呀什么的。之后我就做噩梦啊，梦着。被一只大孔雀，给啄住了我的这个前臂啊，很害怕啊。完了，再之后呢，紧接着大宝就脚受伤啊，所以有些时候一些事情似乎有预感啊。行吧，反正孩子们这个年龄可能都有点逆反啊。他说现在他不想有太多的烦心事儿啊，因为我。在家里那边有个微信群，有的时候啊，那里发链接呀，或者说发一些图片呀，转的一些小视频什么的。然后大宝就说：“你看，你这发这些乱七八糟的，我就特别心烦啊，不想看。我可以退群吗？”我说：“可以呀。”我说：“那是你的自由啊，你可以退群啊。”完了，紧接着他也退群了，就不看我发那些东西啊。我心里也有点小伤感啊，但是也不能说什么。我说你有这个权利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方式啊，我对他一直是很客气吧，尽量的客气，让他有选择权啊，他就退群了。然后后来他又讽刺我，什么让太平洋寄托你的什么思念吧，怎么说？因为我有一个视频，不是岳母去世了，然后我在那个海边磕了几个头嘛，他可能看了标题，他就讽刺我一下啊，所以我觉得大宝长大了，会讽刺人了。之后我回到住处的时候，不是要今天打疫苗吗？我看那个网上发的通知告诉我，让我带着以前注射疫苗的这个卡，但是那个卡因为我的房间很乱，找不到了。后来终于在睡觉前在抽屉里找到了，还不错啊，那个卡找到了，还挺不错。
然后银行卡没找到，昨天在唐人街试了一下，我以前的那个借记卡已经失效了啊。我想试着看看那个卡能不能取款或者存款呀，结果它显示说你的卡有问题啊，无法完成本次交易。然后就我把卡拿出来啊，因为已经到期了嘛，所以我昨天试着找了一下那个新的银行卡没找到啊，估计放哪儿了，我要找一找把它激活。昨天回来之后也收到了从外地那个华人中介邮来的手机流量卡啊，2张流量卡，总共8个月的，总共花了120啊，还不错吧。等这个手机大约下个月就到期，我把那个里边的卡扔掉，把新的卡换上，用4个月，4个月期满之后把那个卡扔掉，再换另一个新卡，再用4个月啊，这样我觉得还挺便宜的，15美元很便宜啊。因为我刚到美国的时候，一个月是23、24美元呢，后来转成 Verizon 的是30多美元啊，现在15美元。我觉得你在美国生活时间长了，就知道哪些东西就是说不用花那么多钱就能买到了啊。昨天跟他三姨交流了一下，在中国生活和在美国生活的这些差异，说了好多，但是好像似乎彼此都没有特别多的这个认同啊，行吧，这个口罩要掉了啊，再见，我把口罩弄一下，喝点水。这个口罩没有找到针线，找到针线我把这个口罩弄，给它缝一下啊，找到的话啊，欧了，再见了，拜拜，再见。